大家好，我是瘦猴，在农村买了一处农村小院，现在改造也好一段时间了。我这个小院的位置是远离乡镇的，周边呢也只有那么一两户邻居。小院里面养了两只小狗，还有几只小猫，所以虽然网子都给把小院围起来，但是还不怎么放心，所以准备先来装上监控，等后面我这小院里面住人了之后，再在围墙外面再装多装几个。在屋顶这个角落装了一个这个两个摄像头的监控，然后墙上不好钉，钉了一个木板，然后再把这个控制盒装在这个位置。来，我们镇上卖瓷砖的去买一些瓷砖贴我那个小院的户外浴室。这种是贴浴室的吗？都是卫生间，都是卫生间的。这都价格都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这是五块钱一块。这是五块钱一块。这是10块。这是10块。这两个10块。在户外的一个浴室就不要那么好的砖了，这两个3块的，这两个3块的，这个是2.5的，这个是3块的，这个3块的，这个三块，这个看见了，我看见，这边都是各种瓷砖，我们镇上很大的一个瓷砖的厂家，在这个桥下面发现一只小猫。看一下，在这水下面一直，不知道它凶不凶，我先摸一下，把它放下来还不跑，应该是流浪猫感觉到我的善意了，现在它体力特别的差，拿回家吧。这只黑白的小猫刚过来，看家里的小白猫就过来了，这个小花猫也过来了。看这只小花猫伸着头看，这只小白也一直颠着看，咪咪。它那个腿好像被车压到了嘛，就站不直了。这只小花很害怕它。上一次贴在底下的还剩了那么多，不重的。墙的话，我选的是这种瓷砖，然后底下的话就贴这个颜色。看一下，这是之前贴的卫生间的瓷砖，是这个颜色的，但是这个底砖没有了，所以又买了其他颜色，买的边框贴在这个位置，这样一圈应该会好看很多。很多朋友都在说，我那么长时间一直在倒腾这个卫生间，但是稍微一点点东西都需要去准备，都需要很花功夫。看一下我小院两边都是昨天新买的砖，还有小院里面也卸了好几垛。昨天买了10000块砖，10000块砖的话是3.6毛，10000块就是3600块。本来说的是今天就开始动工建厨房的，但是因为一些原因呢，今天没能动工。明天我老舅然后带着建筑的施工队就开始明天再过来具体的施工。很多朋友说这种砖不太好，但是这是我们这边的砖厂，想买其他砖呢也不太容易，就这种砖建个平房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这只小花猫是最粘人的了，喜欢粘着人，它喜欢站在肩膀上，站在肩膀上现在都已经活动自如了。有人说猫的花色越多就是它的地位越高，让我家其他的都是小白猫，只有一只花猫。开始和水泥贴瓷砖，这边我妈在这帮忙贴瓷砖，然后因为墙砖和地砖不一样，墙砖对技术的要求有点高，所以找了我们这边专业的师傅。看现在贴了一大半了，先贴墙面的，然后再贴这个地面的，因为这个是作为浴室，所以墙面也要去贴一下。因为小院里面回头会建三间客房，然后招待朋友来玩，但是每间客房里面都去建单独的淋浴的话，卫生间就特别麻烦了，很难搞，所以就建了一个户外的。24小时网络监控，外面没有地方贴啊，暂时就贴在这个临时大门上了，就在这儿，可能谁来我家也能看得见。
好一些。在街上买的新鲜的西瓜，6毛钱一斤的，看看里面怎么样。哎呦，不熟，这个瓜皮也脆，咔嘣就脆了。看着都不熟，真的。